弟兄姐妹平安，今天经文的进度在《使徒行传》11章1到18节。昨天我们看到彼得在哥尼流家中，他讲道讲到一半，圣灵就降下，那么彼得就为这些人施洗。这群人是外邦人。那这两个故事，什么是两个故事呢？就是前面扫罗信主，跟后面哥尼流信主，一个是犹太人，一个是外邦人。一个是攻击教会的，一个是寻求神的，敬畏神的。路加把这两个人物信主的故事摆在一起，其实也是要强调那个救恩的主权在上帝的手中。这是一个新的时代，崭新的时代，而圣灵在各地感动人，引导人，使人归向他。那十一章呢，是在回应第十章发生的事情，因为这一件事情包含彼得，对彼得来讲是一个很大的跨越跟突破。在当时候的犹太人认为上帝是与他们立约，当然关于弥赛亚，关于救恩，当然是给他们的。可是外邦人被视为在宗教礼仪上不洁净的外邦人竟然可以信主了，这件事情需要回去让耶路撒冷教会的人知道。所以11章1节，使徒和在犹太的众弟兄听说外邦人也领受了神的道，这个消息传回去耶路撒冷教会了。其他的使徒和在犹太的众弟兄他们听到这个消息领受神的道，即至彼得上了耶路撒冷，那些奉割礼的门徒和他争辩说，你进入未受割礼之人的家和他们一同吃饭了。奉割礼的门徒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知道犹太人他们在身体上有一个记号，就是割礼。割礼就是他们的男孩第八天会割掉这个男性生殖器官的羊皮，然后割包皮。所以犹太人的身上有一个受割礼的记号，就是肉体肉身上的。那么在他们的生活里面会遵守各样的宗教上的规条，包含有些食物是洁净的，不洁净的，这个在摩西五经里面都有记载。那还有很多宗教礼仪上的不洁净，包含女孩子月经啊等等。不洁净之后呢，要怎么样恢复洁净，有非常繁琐的这个记载。这里所谓的奉割礼的门徒是指他们信了主，就是说他们接受耶稣基督是弥赛亚，信了主，但同时他们也严严的遵守犹太的这些规矩，他们受割礼，他们也遵守各样饮食的节期规条。那在他们的观念里边，因为外邦人是没有律法，没有遵守这些规定的，所以他们当然就是不洁净，是完全不洁净的人，不洁净的土地，他们彼此不洁净又相处在一起。我们前面都解释过了，所以他说你进入未受割礼之人，就是说你去到一群未受割礼，就是外邦人，未受割礼之人的家，和他们一同吃饭。一同吃饭不是说坐在一起吃饭，一同吃饭表达的是你怎么可以跟他们有生命的连结，团契的意思。你怎么可以跟他们有这种生命的连结？如果在这里你看争论的点是你怎么会跟外邦人一起吃饭团契，这个争论的点我们可以比较仔细的谈，就他们这群人这样讲背后的动机是什么。是说外邦人信主 OK 可以，我可以接受，但他们是次等的，他们信了主，可是我们跟他们呢还是不同，我们是比较高级高等的，我们还遵守了摩西的律法，我们是神的选，而他们呢不是，他们仍然不洁净。那如果这样的话，教会怎么可能有真正的团契跟合一呢？第二个呢，第二个线索是在15章是耶路撒冷大会，他们在讨论哪一件事呢？15章1节，有几个人从犹太下来教训弟兄们说，你们若不按摩西的规条受割礼，不能得救。也就是说，要成为基督徒，你必须先成为犹太教徒，你必须先受割礼，你必须先遵守摩西各样的规条，洁净的规条，包含饮食生活节期各方面，然后你才能够信主。那如果是这个角度的话，
这群奉割礼的门徒，他们在讲说，你进入未受割礼之人的家，和他们一同吃饭呢、想要表达背后的动机，就可能是这些人你不能跟他们一起，他们是不洁净的，更不用说他们能够信主啊。所以这句话有可能这两个意思都有，要么是说他们是不能信主，外邦人不能信主，要么要说的是可以信主，但是他们是次等的。总之就是仍然对外邦人存着一些歧视和偏见。那么第四节彼得就要说明来解释，彼得就开口把这事挨次给他们讲解，说我在约帕城里祷告的时候，魂游向外，看见异象，有一物降下，好像一块大布，细着四角，从天坠下。这个是前面故事，彼得用第一人称的方式再表达一次哦。直来到我跟前，我定睛观看，定睛观看就说不是朦朦胧胧的，是看清楚了，见内中有地上四足的牲畜和野兽、昆虫，并天上的飞鸟，就里面有各样各样的动物啦、昆虫啦、鸟类啦。我且听见有声音向我说，彼得起来宰了吃。我说主啊，这是不可的，凡熟而不洁净的物从来没入过我的口。这前面的故事我们已经说明过，他在重新解释。第二次有声音从天上说，神所洁净的你不可当作熟物，这样一连三次就都收回天上去了。正当那时，彼得在这里要强调是连时间也是上帝安排的，这整个过程有上帝的引导。你看他讲到他看异象，然后讲到时间时机的安排。正当那时，有三个人站在我们所住的房门前，是从凯撒利亚差来见我的，圣灵吩咐我和他们同去。这里又讲到上帝安排一个时机，恰恰好就在他看异象的时候人来了，并且呢有前面有异象，有好的时机，然后圣灵吩咐，有圣灵的吩咐，是上帝是圣灵吩咐我和他们同去。不要疑惑，同着我去的还有这六位弟兄，就说这六位弟兄意思是这六个人也站在彼得旁边一起做了见证。我们都进了那人的家，那人就告诉我们他如何看见一位天使站在他屋里。这里要讲是天使站在外邦人的家里，上帝吩咐天使去到外邦人的家里。也有天使等于是代表上帝的心意嘛，对他们说去跟这个哥尼流说，你打发人往约帕去，请那称呼彼得的西门来，他有话告诉你，可以叫你和你的全家得救。在前面的话是没有这一句，不过在这里彼得似乎理解天使的意思，所以就加上了他有话告诉你，可以叫你和你的全家得救。所以这个向外邦人传福音是上帝透过天使传达的意思所以这个彼得在讲论里面他讲到了有异象，有神所预备的时间时机，还有呢天使传递的信息要外邦人得救。然后呢彼得又讲，我一开讲当然不可能说讲两次就圣灵降下，而是在讲到的中间，我一开讲圣灵便降在他们身上，是圣灵主动的工作，正像当初降在我们身上一样。所以彼得的理解是什么？这是外邦人的五旬节啊，像第二章我们领受圣灵降临，领受圣灵浇灌一样，现在在外邦人当中一样，圣灵浇灌下来就像当初降在我们身上一样。然后呢我就想起主的话说，这里还有主的话作为印证，约翰是用水施洗，但你们要受圣灵的洗。这里彼得的意思是你们要受圣灵的洗，你们原来不单单只犹太人，包含了撒玛利亚人，还包含了外邦人。那这些人受了圣灵的洗，表示这个你们就涵盖了外邦人嘛。神既然
给他们恩赐，像在我们信主耶稣基督的时候给了我们一样。所以这里的恩赐指的是圣灵的洗，圣灵赐下来。我是谁能拦阻神呢？这是期待否定的答案。谁能够拦阻神？没有人可以啊。十八节，众人听见这话就不言语了，只归荣耀于神。这个不容易哦，因为你就想嘛，他们与外邦人的这个彼此之间的纠葛张力是非常非常久了。犹太人因为遵守这些节期，认为外邦人是不洁净，甚至他们在心里面认为外邦人就像狗一样。那外邦人被歧视当然也不舒服，对犹太人也很不客气，两方在情感上在种族上是非常的敌对的。众人听见这话就不言语了，就是这个不言语表达的是一种对上帝作为的惊讶跟震惊。要不反驳这不容易啊，很可能我们会有这种根深蒂固的优越感，可能会讲没有你看错了，或者是只是这一群人，因为哥尼流是近前的，他跟犹太教跟我们有点关系的，可能有些人会反驳。但是呢，他们没有，不言语，只归荣耀于神，说这样看来神也赐恩给外邦人，叫他们悔改得生命啊。这要有很大的谦卑，就他们意识到不是我比较好所以我可以得着救恩，我跟外邦人一样。这个转变其实不容易，这种歧视的心态，他们可以那么快借着彼得的表达就调整自己的心情。这个要把自己的高傲自己的优越感，这个在上帝面前把它撇下来，其实是不容易。这里提到神也赐恩给外邦人，叫他们悔改得生命。在现代中文译本它是这样翻译，这样看来神也把悔改的心赐给外邦人，使他们得生命。这里在原文是说神把悔改的心也赐给外邦人，就是叫外邦人也可以悔改。不过这里强调的是连悔改的心，人能够悔改也是神的恩典，神赐下来使我们能够悔改。而神赐下悔改的心在外邦人身上要表达的是什么呢？是神也把这个恩典给外邦人了，那么就代表我们需要向外邦人传福音了，因为圣灵降下来也给外邦人，所以我们得去向外邦人传福音。这个背后也代表着一种呼召了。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一段，这一段主要的内容是彼得在重复他之前的经历，主要是要说明表达帮助耶路撒冷教会的使徒跟当时候的特别是犹太的众弟兄嘛，就是本来是犹太人信了主的这一群人去理解到彼得怎么改变他的想法，并且承认了上帝的作为，上帝的恩典也在外邦人身上。那起先争论的点我已经说了，他们争论的点是你怎么可以去跟外邦人一同吃饭一同团契了。而这件事情背后有两个意思了，这两个意思应该都包含的，一个是他们可以信主，这是比较温和的反对派，信主可以了，但他们是次等的，因为他们仍然在律法上不洁净。第二个是呢，吃饭都不可以一起的，那更不用说他们能够信主。因为对犹太人来讲，摩西五经是神赐下的律法，自然他们会有这种传统，他们会盼望也能够坚守这个传统。但是他们没有想到耶稣说他不是要废掉摩西的律法，是要成全。这些规定啊，节期啦，这些洁净不洁净等等，其实最终背后有一个目的，都是指向弥赛亚，他在教导以色列百姓有洁净不洁净的观念等等，包含有罪罪应当赎罪等等，最终都指向耶稣基督。而耶稣基督来已经成全了这一切，不用再遵守这些规条。但是很可惜，这一群人他们信了主，他们信了主还是带着过去的这种传统进到这个信仰里面。各位弟兄姐妹，其实不要说犹太人，
我们自己也会哦。我自己是第一代基督徒，也就是说我家里是民间信仰哈。所以当我信主之后，我其实也带着很多民间信仰的那种观念想法进到基督教里边。我会认为哈，因为在民间信仰里边有修行的概念，所以当我信主之后，我就在想，我如果通过一些，比如说，进食啦，通过每天读圣经啦，通过祷告哈，我要强调这些不是坏事哦。可是我当时候是把这些行为当成是一种修行，而我遵行了这些行为之后呢，我就觉得我是比较敬虔的，可是我内里的生命血气啊还是在的，但是我的外表呢，就有点像法利赛人，我可以做得很基督徒，我可以做得很让人家没有可以指责。而我也常常会觉得，因为我这么样的敬虔，这么样努力的进食，努力的读圣经背经，努力的祷告，参加各样祷告会，所以呢上帝是特别喜欢我的，因为我很认真，所以上帝特别爱我，也会给我很大的能力，就感觉透过这些修行，我认为我是把它当成修行在操练。这个修行好像可以变成一个交换的恩典，因为我这么修行，所以我的能力会比较好。那因为我做到，我就发现我内里有一些骄傲，那个优越感就在我里边，我会瞧不起做不到的人，然后我会觉得那他们这样子不可能被上帝使用来服侍主，我会觉得我自己特别有能力，然后也有一种优越感。后来呢，我看到有一位姐妹，我觉得她就很普通，她没有什么特别的所谓修行，就是她也没有这么多进食像我这么多，她也没有狂背圣经像我这么用功哈。可是在某一次的聚会里面，她分享的见证说她为谁祷告得了医治。那个时候我心里面非常的，就表面上我也说啊感谢主，但不知道为什么我内里有很多的那种嫉妒、不满、不服。我心里面会想上帝凭什么，甚至我会觉得他乱讲，根本没有这件事。如果神要祝福人，那肯定要透过我呀，我这么努力，那不透过我透过谁呢？这就是一种优越，一种骄傲。如果上帝接纳他，如果上帝要这样使用他，我觉得不公平吗？我里面的那个嫉妒、不服、不满显出来我的骄傲。如果上帝要这样尊荣他、高举他，其实要想到我们所有一切的恩典也都是领受的，为什么我要这样在心里面不服，在心里面这样抗议？因为我认为我比较好，我比较配得祝福，我比较配得上帝的使用。各位弟兄姐妹，这个就是我信主之后，我仍然带着一种错误的宗教传统进到这个信仰里边来。我以为上帝的恩典、上帝的爱、上帝的能力是可以交换来的，通过我的敬虔。所以我说很可惜啊，这群奉割礼的门徒啊，他们信了主，可是因为遵行摩西的律法，这些规条、饮食的这种洁净不洁净，使得他们就骄傲。他们认为自己更高明、更高一等，他们更配得神的恩典。求主帮助我们明白过来，我们一切都是领受的，我们没有比较好。我们信主之后，不要再把人分门别类，那中间的墙已经拆毁，我们不要再把它筑起来。不要因为性别啦、种族啦，或者是工作和阶层，有些时候我们是比较有影响力、有权柄的，我们信了主到教会里面来，我们可能忘记忘记要谦卑，我们还是带着这种好像权柄或者高高在上啊，这些都是我们要彼此提醒的。我们没有比较配得恩典，不管信主之前我们是什么样的身份、什么样的背景啊，我们进到教会里面不要再把人分门别类。求主教导我们，不容易啊，不容易。我们其实一直也在教会历史里面一直也在重复的犯这个错。
愿主借着使徒行传继续的提醒我们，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主，求你也来打破我们这些观念，知道我们并没有比较好，比较配得祝福，我们一切都是灵受的，我们是何等的软弱有限。谢谢你，你爱我们，在我们还不认识你的时候为我们舍命。愿主你帮助我们可以敬畏你，更深的谦卑下来。谢谢主，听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